说到核动力航母，我们就不得不提到世界上第一艘核动力航母企业号了。1958年2月14日，企业号开始在美国纽波特纽斯造船及船务公司动工建造。1961年11月25日服役美国海军舰队。2012年12月1日退役。据悉，这艘航母最终的结局将会是被拆解。在美国海军服役的这50多年时间中，企业号可谓是功勋卓著，曾经在古巴导弹危机中就是由它承担主要封锁任务，后来也几乎参加了历次中东战争，阿富汗战争最开始就是由企业号打响的。能够建造世界上第一艘核动力航母，纽波特纽斯造船及船务公司自然也就成为了世界第一大核动力航母建造公司。有意思的是，纽波特纽斯造船及船务公司由于经营不善，已经于2011年拆封为停顿英格尔斯工业公司，后者在今天也是比较著名的。美国能够建造航母的公司很多，但是可以建造核动力航母的仅仅只有纽波特纽斯造船及船务公司，这就是我们这里要提到它的原因。核动力航母之所以比较难建造，主要原因在于不仅危险性非常的大，而且搞不好容易发生核爆炸。如果为了建造核动力航母而最终造成了核爆炸，这个后果是不堪设想的。对于船厂来说，不仅要提供核材料的储备之所，而且还要负责最后的安装工作。总的来说，船厂会首先把堆芯屏障、堆芯吊篮、控制棒组件以及压力容器等进行一遍预组装，主要是看各部分是否合格标准。如果一切合格，下一步就是建造这些设施，但这时候不会加入核燃料，等到航母基本上都建造完毕的时候，核燃料才会被注入容器内。由于核的特殊性，所以这其中不会允许出现任何一丝一毫的错误，否则后果都会无法控制。葫芦岛渤海造船厂曾经建造出我国第一艘核动力潜艇，除了他家之外，别的船厂都不能够建造核动力船舶，所以葫芦岛渤海造船厂是我国目前唯一一个可以建造核动力船舶的造船厂。至于未来中国第一艘核动力航母会在哪里建造，现在还不能确定。如果发现某个船厂开始安装建造核动力航母的一些设施，那差不多就可以确定了。遗憾的是目前还没有动静。据美国彭博社1月30日报道，美国五角大楼测试办公室表示，美国海军最昂贵的战舰价值130亿美元的福特号航母，其飞机起降系统在海上作业期间发生了20次故障。尽管美国海军官员称在航母的作战能力不断加强，但是自2017年5月航母交付以来，通用原子公司生产的电磁系统在进行的740多次海上试验期间发生了故障，而在此之前该系统从未被披露有过故障。根据成本加成的开发合同，美国海军必须为修复这些缺陷买单。美国国防部作战策是办公室公布的主要武器年度报告显示，新的可靠性问题增加了外界对这艘被命名为 CVN-78 航母能否达到计划的24小时作战架次的质疑，这是所有航母的主要指标。美国海军发言人迈克尔·兰德在一封电子邮件中指出， CVN-78 飞行操作期间发生的中断没有一次导致人员受伤或导致飞机或船舶受损。他补充说，有两次任务中止与弹射发射系统有关。在这两起事件中，飞行操作都被暂停并进行了修正，起降问题与航母缺少是一部能从甲板下方运送弹药的功能电梯无关。俄克拉荷马州共和党参议员、参议院军事委员会主席因霍夫 James Inhofe 一直在密切关注这一问题。五角大楼作战测试办公室主任罗伯特·贝勒对福特号航母进行了评估，他表示，航母可能无法实现对其出动架次率的要求，因为不切实际的假设忽视了天气、飞机紧急情况、舰船机动性和当前机翼对飞行行动的影响。贝勒的2018年完整武器报告
将于本周公布，可能会比海军宣布与廷顿英格尔兹工业公司签署价值580亿美元的第三艘和第四艘航母设计和建造合同早几天。在给代理国防部长帕特里克·沙纳汉的一份年度报告备忘录中，贝勒强调了福特号航母的问题，并表示尽管已经有所改善，但可靠性不佳和未知的可靠性仍然困扰着航母急救关键系统。此前美国总统特朗普曾对电磁弹射系统表示怀疑，他在去年感恩节致电美国军人时表示，蒸汽弹射非常可靠，而电磁弹射，我的意思是你必须成为像爱因斯坦那样的人才能让他正常工作。美国海军部长理查德斯宾塞本月表示，他向特朗普解释了新系统相对于蒸汽弹射的优势，我们已经解决了问题。根据测试办公室的报告，在747次飞机海上弹射期间发生了10次严重故障，在763次舰载着陆测试中又发生了另外10次操作任务失败。通用原子公司发言人梅根艾尔克在一封电子邮件中表示，根据我们的合同条款和条件，这家位于圣地亚哥的承包商不会发表评论，并把所有问题都留给了海军。美国海军航空系统司令部发言人兰德表示，到目前为止747次起降是相当大的成就，但是故数量不足以得出有关可靠性方面的结论。众所周知，我国现役的辽宁号航空母舰原称就是苏联的瓦良格号，而我国从苏联将这艘航母买回来以后，我国的辽宁号的后续研发也一直受到世界各国的高度关注。而此前美国更是搞出了一个关于全球最差航母的评选，其中辽宁号就榜上有名，甚至还被排到了第一的高位，这又是为何呢？而美国方面给出的理由更是令人啼笑皆非。美军事专家表示，辽宁舰的前身瓦良格号本来就是一艘过渡性的航母，在卖给中国的时候，航母上大部分动力系统都已经被全数拆除。美国单方面的认为，我国在航母的建造上没有任何的经验，加上改造后的这艘航母有出现过蒸汽轮机泄漏事故，再加上美国方面认为改造后的辽宁号服役多年仍然只能充当一个训练平台身份，必定是因为战斗力低下，因此美国方面将辽宁舰的军事实力评为全球最差。可美国不清楚的是，我国辽宁号经过我国科研人员改造后，除了船体延续了瓦良格号外，其他设备都是崭新的，还搭载了最新的防空系统、反舰系统和动力系统，甚至在侦察打击方面也并不逊色于欧美国家的航母。而辽宁舰在我国服役以后，也让我军具备了海陆空的三位一体作战的能力，我国军事实力得到了明显的提升。军事专家表示，美国评选出这样的结果无非是为了对外否定我国在军事上取得的成就，而我国近年来在国际上的影响力相信大家都有目共睹。美国搞出这样的评选活动其实并没有任何实质性的价值，无论榜单给出了什么样的结果，辽宁舰在我国国人眼中，辽宁舰的地位都不可能被证